我最近就老在琢磨着，是谁在背后算计我，专捡我那妖眼下毒手。现在明白了，原来就是他。不行，看来躲是躲不过了，我得找皇上说清楚。哎，您知道皇上在哪儿啊？哎，估计啊又去庙花楼为父私访去了。庙花楼私访？庙花楼。 有个五省花魁小金宝，这几天把皇上弄得五迷三道的。啊！哎呦，可耻啊，可耻！那王爷，你得给皇上提个醒啊！福康是皇上的第一红人，我们哥几个都给算计进去了。我们是自身难保啊！一朝天子一朝臣呐、啊。行。 我去办点事，您喝着，告辞。哎，我还没跟你说正事儿呢。你呀，这几天赶紧告病回家，兴许啊，还能躲躲。哼，怕者不来，我要不闹一闹，人家还说我刘董军怕事呢。王爷，我就这样。嗯，啊不，嘿，别，王爷。 您就瞧好吧，告辞。哎，你给我睡觉，到庙花楼逛堂子去。今天我们要会会五省花魁小金宝。二福子，哎，二福子，怎么样？哎呦，皇上人才是一流的。 知道朕要去哪儿吗？奴才知道，皇上要去庙花楼小金宝那儿去叔叔筋骨啦。停，喝酒。老爷，哎，老爷，嗯，老爷。 这事你想清楚没有啊？这要让大奶奶知道了，非剁了你不可呀！你怎么想的？啊，废话，到时候听我的吩咐。哎呀，老爷，这嫖堂子的事儿，你这身子骨还成吗？别是喝多了，混账话！听我的。得了，实在不成，我装不知道吧。 进来，有人吗？来客人了。哟，大白天的您来干什么？嘿，轿子都抬进屋了。这个你别管。哎，你们这儿的王八婊子大茶壶呢？都给我叫出来。要叫姑娘，半当。你是第一次来这儿吧？哼，大白天的，姑娘们都在房里歇息呢。您要找哪位啊？ 小金宝住哪一间呢？小金宝，他被客人给包了。嗯，哟，不过那客人已经走了，只是小金宝啊，还是个清官人，只能陪客人喝喝茶，是不能进他房的。给。哎呦，进房也无所谓了，他就在楼上。小金宝，接客了。哎。 这怎么是他呀？贵客到访，不该问你就别问啊！刚才我已经给了你十两银子了，问一句扣一两，问十一句倒找我一两，不折不扣童叟无欺。哎哎，你忙去。来，哥几个，来来来，喝茶喝茶。好嘞。哎呀，怎么连这水都没有啊？这位小哥，嗯，你们家这老爷。 真够古怪的啊！怎么了？这大白天的也来嫖堂子？哎，你少废话，不该问的你别问。哦哦，我们家老爷说出来吓死你。哎呦，那是。嘿，进了堂子不是嫖客，那就是婊子，你还问他那干什么？我说你，哎，也是那么回事啊。哎，我说来点水啊。这位大爷。
自己上来取吧。你是谁啊？我是小金宝的妹妹小银宝，到我屋里坐坐吧。你们家老爷一时半会儿的且下不来呢。不是我，哎呀，算了，你还是把水拿起来吧。看大爷相貌堂堂，一表人才，不会是没钱的穷光蛋吧？那是。那就上来取吧。哥几个，帮我敲点门啊！哎，有事来叫我。好，得，我去了。行，去吧去吧，有什么事我叫你，放心吧。大爷，茶已经沏好了，您这边坐吧。啊，姑娘，不来这个调调，不来这个，请坐。这位大爷是经理随驾的大人吧？脸皮还挺薄的。你都知道了，那么你见过几位大人呢？该见的都见了。哦，庙花楼是个小院，芙蓉轩和翠花阁的姐妹们见的那才叫多呢。哦，那这个就是常来的那个先生给你留下的？是啊。那个客人他是个什么官啊？我也不知道。姑娘，你是个信佛之人，应该知道救人一命胜造七级浮屠，对吧？我现在有个大功德给你。章丘不是发大水吗？家破人亡，妻离子散，你却可以救他们出水火之中，你看这是多大的功德呀。哎，看看看看，嘿，这大白天嫖堂了呢，还真不少。哎，问问他们是谁啊？怎么回事？好给你们人报个信儿。把这几个臭轿夫给我赶走！走走走走走！这怎么又来一个？这是要找谁呀？小金宝，小金宝，你再说一个字儿，我挖了你的舌头，我说话算数。哎，你一定要帮我这个忙啊！开门呐，我是白先生。是他。这，小金宝，你从这跳下去了？开门呐！哎呀，这，我是白先生。哎呀，我求你了，你快点！还在睡呢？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！哎呀，快点啊！快点！来了！你别忘了，快点！哟，白先生，怎么那么半天啊？人家还在睡觉嘛。啊，我倒忘了，干你们这行的都是晚起的。来，坐。哟，这茶都沏上了。人家不是知道你今天要来吗？怎么今天这么有空啊？今天有空陪你吃顿晚饭。你说，济南府最好的馆子是哪一家？你来叫。好啊，那你晚上陪我过夜吧。那当然了。什么动静？是隔壁吧。隔壁？这个房子太旧了，不太隔音。哦，那咱们得小声点儿。来，替我把这口水喝了。白先生，皇上到济南府巡查水利，这事儿您听说了吗？听说了。那不知道白先生能否见到皇上？干什么？小女子是章丘人士，家乡现在闹水灾，可是地方官员贪污银两，治理不力，所以小女子想要去告御状。不知道白大爷你能否？放肆！你这么个坐堂子的姑娘也敢妄议朝政，谁教你的？小女子不是听别人教唆的，只是因为父母兄弟在家乡受苦，
没有心情玩乐。小女子常听别人说，当今的皇上是尧舜禹汤，圣明天子千载难逢，因此想请白大爷您跟皇上说，我想皇上大慈大悲，不会不答应的。啊，好好好好好，进来慢慢说吧。大茶壶，蓄水。你喊谁呢？你才是大茶壶呢！你是大茶壶，你是大茶壶，嘴下来的，你不是大茶壶是什么？你说你是谁呀？你把这两个大茶壶轰出去！走，出去！你说谁是大茶壶？都听好了，山东巡抚陈大人有令，皇上巡驻，地方需整肃教化，妓院酒肆一律关闭，违禁者查处。哎呀，这是怎么了？干什么？爷们儿今天来，也不要会会铭记小金宝啊！哎呀，我这爷呀，这舞刀弄枪的干什么呀？把我的姑娘都吓坏了。巡抚大人有令，整肃教化，查封你的庙花楼，叫你的姑娘们都老实待着，待会儿跟我们走。这位官爷，您真会说笑，姑娘们都跟你走了，我这生意怎么做呀？早些年也没这事儿，今儿怎么了？这是整肃教化，懂不懂啊？哎呦，官爷呀，哎呦，官爷，你赏个脸，别让我那些姑娘受罪了。好吧，皇上巡驻济南期间，你的生意就不要做了。素闻你这庙花楼有山东第一名妓，啊，五省花魁小金宝，他住哪个房间？您找他干嘛呀？您住在哪个房间？官爷呀，官爷，您不能去呀！你要再多说一句话，我就把你打入大牢。下去。我的妈呀！一个比一个凶啊！啊，小金宝姑娘，在下是一品大员，加封太子少保，双眼花翎，御赐黄马褂，赏宫中骑马御前行走的封疆之力，陈大人标下的一名小小的参将。不行啊，徒弟，查封庙花楼，请姑娘把门打开。哎，先生，就在床下，就在金宝姑娘。把门打开呀、啊！来了、快开门呐！呀，官爷、你是来找我的吗？你就是小金宝啊？啊？怎么回事？什么人来过？这是特意为您斟的茶呀，官茶。大白天的，谁会到这儿来呢？坐下喝茶吧。不用了。走，那咱们上床上喝茶去啊！官爷，咱们还是到楼下去吧。哎呀，来吧，我就喜欢在床上喝。官爷，哎呦，今儿晚上我还在这儿睡呢。来，喝一口啊，喝一口。什么人？大人，大人，陈大人让你马上回去。小金宝姑娘，下回再说啊，告辞了。走。请问仁兄贵姓？爱新觉罗。那仁兄先请。兄弟认为此处风景甚好，想再待一会儿。您先请。刚才谁传的口谕？是刚才碰到那两个大茶壶。大茶壶？对。这倒是奇怪啊！更奇怪的还有呢，据说陈大人见了这两个大茶壶啊，比见了亲爹还尊重呢。什么什么？哼，我就是想破脑袋，我也想不明白啊！莫非陈大人是婊子养的？莫非他娘跟那两个大茶壶有交情？哎，那也说不定啊！走，大人告见。皇上，奴才该死，奴才该死！那帮当兵的太不讲理了，奴才又不敢说什么，他们就把奴才给嫁出去了。皇上，别说了，在屋里还见到一个人，知道是谁吗？还有一个人，我到朱城去看他，他躺在床上装病，
现在好了，跑济南逛窑子来了，非办他一个居官不正的罪不可。您说的是刘？你去搞搞清楚，看他在济南住哪儿，多带几个人去，把他给人抓来。这。死刘！哎，老爷，老爷！哎呀，那个死刘啊，你害得我满门抄斩呢！你呀，老爷，我这快走！哎，好。这下娄子捅大了，我不见皇上，皇上肯定要来抓我了。老爷，快快，您慢点，哎、慢点啊！哎呀，我的观音呢？观音呢？准备好了，快快！哎呀，你别踩我的衣裳！哎呀，您慢着点儿，快快快快！我的帽子呢？哎呀，您拿着呢。啊，好好好。我去当个原告，他就没什么可说的了。铐起来。啊，哎，慢着慢着，没瞧见吗？这是一品顶戴。带走。哎，走走。哎，跟走。哎，这走。哎，你。皇上，刘统勋候旨。带上来。这。臣刘统勋叩见皇上，吾皇万岁万万岁。起来吧。谢皇上。刘统勋，臣在。知道为什么把你锁来吗？臣糊涂了。哦，想必是皇上来济南这么久了，臣一直没来见驾，臣见驾来迟，臣有罪。你赋闲在家，日子过得如何呀？啊，回皇上，臣受朝廷大恩，每年还有俸禄，足够一家温饱了。平时在家教子读书，养养花草，习习字画，清闲得很，清闲得很。朕听说你雅兴不浅，经常到风月场所去逛一逛。臣不敢。臣老朽身体不行了，不敢到风月场去。臣在路上还琢磨呢，几次见皇上都没见成，想必皇上勤于国政，辛苦得很呐、啊。皇上都这么辛苦了，臣还去逛那风月场，那还是人吗？你是前朝有功的老臣，偶尔去逛一逛，朕也不会怪你呀、啊。不敢不敢，臣就是有这个心，也没这个胆呐、啊。哦，臣的内人脾气刚烈，要有这念头，老命早就不保了。行了行了行了，咱们就不要隔着肚皮说话了，刚才的话就当没说啊。是是是，你家夫人说话鲁莽，朕不会怪她的。二福子，奴才在。把料子给他打开。这。谢谢公公。谢皇上恕臣的罪。朕可没说要恕你的罪呀、啊，朕不罚你，也不饶你，你就带罪在朕的身边待几天，陪朕说说话，好好叙叙旧吧。朕这次到山东来，也是因为看了你的奏本，你赋闲在家，还能替朝廷分担民间疾苦，要不是看在这事的份上，谤君之罪够你满门抄斩的。臣还有本要参，刚说不追究你，你又要参谁啊？臣要参。你先准备两天，把肚子里要说的话好好的理理清楚。朕是初来山东，要好好的去巡视巡视。你就陪朕到蓬莱一带巡视巡视。朕今天累了，参人的事情改日再说吧。是。皇上，您刚才说要到蓬莱巡视？是啊，臣有本要参。臣以为皇上到蓬莱巡视，此事不妥。怎么不妥啊？皇上要到蓬莱巡视，是要查访民情，还是要游山玩水？当然是要查访民情了。皇上若要查访民情，山东贫苦之地甚多，远的不说，济南附近的章丘县、河岸两地灾民多多，饥寒交加，所住的河堤均已麦秸，
和碎瓦填充，地方官员贪赃枉法，皇上应该到此地去巡查。要说远处，应去沂蒙山区，此处田少地薄，今年又遇大旱，百姓都以草木为生。那蓬莱也是我大清国的土地啊，难道朕就去不得了？蓬莱自古就被誉为人间仙境，历来帝王将相、达官贵人都假借巡视之名行游山玩水之事。皇上要做明君，要查民情，就缓去蓬莱。皇上若是要游山玩水，臣就不说什么了。算了，朕哪儿都不去了。好，果然是个征臣。朕已经有许多年没有听到这样的话了。说得好啊，那咱们就议议章丘赈灾的事吧。臣还有一本要奏。喂，你有病啊？此本十万火急，胜过黄河决口，泰山开裂呀。什么事情这么大啊？皇上，山东卖官之风大兴，卖的都是那些可以立即走马上任的实缺，而这些人要么是不学无术的官宦子弟，要么就是横行乡里的恶霸财主，毫无爱民之心。若这些人上了任，那必定是鱼肉乡里，加倍索取卖官之资。皇上，这样下去，我大清官员威信扫地，民心丧失。万望皇上立即加以制止。古人云：“苛政猛于虎啊！”河堤毁了尚能修补，民心丧失，就再也聚不拢了。可山东的官员告诉朕，他们挑的都是一些身家清白、世代读书、有志于安天下的人呐。皇上，臣的儿子身家清白、世代读书，也立志于安天下。可是今年他才八岁，皇上您看，给他一个什么官呢？那你说怎么办？总不能跟科考那样的把他们都考一遍吧？皇上，一个官选不好，成千上万的百姓就要受苦啊，不能因小失大。臣以为皇上可以把他们叫来，仔细的问一问，他们当官之后想干点什么，选那些真有志于治理地方的好官，把他们留下来，而那些贪婪成性的人还是不留的好。这真是老臣谋国之见。二福子，奴才在。传朕旨意，所有山东已经买了实缺的官员，写一个治国良策的奏本，朕要亲自挑选他们。这，皇上圣明。哎，老爷，您没事了吧？那皇上原谅你了？原谅什么了？这下可好了，小辫子被他捏着，想什么时候提就什么时候提一下。哎呀，我倒霉了。那咱们赶紧回家吧。回什么呀？皇上让我在济南小住几天。走，回客栈。哎，这，哎，哎，金枝啊！大娘，这黑豆怎么卖呀？两文钱一斤，挺好的。哎呦，你看看，买点吧。啊，哎，买黑豆喽，买黑豆。老太太，收了赶紧收了啊，这两天只准卖红豆，不知道皇上要来了，拿这些丧门的东西干嘛呢？啊，哎，我这不就是黑豆吗？嗨，颜色不吉利。老太太，你还得请面龙旗，皇上要来了，不挂龙旗不许出摊儿。这龙旗多少钱一个呀？今儿我还没开张呢。不贵不贵，这玩意儿啊，三个大子儿。哎，这不叫买，叫捐。你老今天要不掏这个钱啊，就不许出摊儿。捐捐，天天捐，皇上他来他的，我碍他什么事儿了？老太太，这你就不懂了。这皇上来一趟山东不容易呀，这两天我们哥几个把大街上要饭的全给抓了，啊，不能让皇上看着寒碜，是不是？再说了，这叫花子谁管饭吃？得嘞，
老太太，您今天啊，再捐三个大子儿。嗯，走，站住！啊，哎呦，哎，军爷，干什么去？不知道皇上来了？知道。您瞧，我是蓝的，这不是白的，这没犯忌啊。没问你那个，手里拿的是什么呀？这黄纸。黄纸，我知道是黄纸，干什么用的？这上坟烧的。皇上来山东了，你知不知道啊？这大喜的日子，你烧什么纸啊？铺什么丧啊？要烧也行，拿来。改烧红的。这三个大子儿，是不是？军爷，这怎么烧啊？这个？怎么样？怎么样了？果不其然，皇上要召集咱们这些副部道台啊，听折子。可不是。怎么样？我说的没错吧？你们怎么办？兄弟熟悉军务，早就写好了这个奏章，背在身上，句句都是金玉良言呐！哎呀，老兄高明啊，好像早就知道皇上要召集候补官员听折子一样，神机妙算，佩服佩服。哎呀，兄弟昨天想了一宿啊，也只有尊孔尊孟四个字而已。这也是治国之良策呀，皇上听着也高兴。两位老兄，你们肯定能为了好差事。只是兄弟我也候补了多年，还是没有差事可干。这不刚出来的时候还被老婆骂了一顿。两位老兄，如果你们为了差事走马上任的时候，可别忘了兄弟啊。哎呀，咱们这些捐钱候补的官员哪懂得什么治国良策呀，有这个本事啊，早去考举人考进士了。这白花花的20000两银子捐个道台容易吗？老兄所不知啊，这次皇上是听了什么朱成、刘统勋的话，才来检验咱们这些候补官员的。我觉着这老家伙肯定是诚心跟咱们找麻烦。我说也是。山东候补道台田小二，随旨见驾。来了！孩儿他娘，快过来！皇上叫他，快！皇上叫他，跪下！跪一下！臣田小二听旨，进去吧。你去啊，去。进去吧。山东候补道台田大少叩见皇上。平身吧。谢皇上。田大少，朕这次召见捐补官员，主要是担心地方官员只顾收银子，不问良友，选上那些个心计不良的人捐了官，一旦被授予了实缺，就会祸害百姓。让你们各上条陈，也是督察之意。皇上圣明啊，臣自幼喜欢舞刀弄枪，这次捐官，臣很想求一个军职，哪怕是参将佐领呢。臣这次写了治军四策，每一条计策都是十分有效，战无不胜，攻无不克，而且啊，好了，你好好的讲给朕听，不要说那些不切实际的话。这臣第一条计策是，这出兵打仗，让所有的队伍都不要吃饱。这是为何呀？臣有个比方，臣家里养只猫，臣每天只给它吃一顿饭，晚上就不给它吃了。可是它饿了呀，它饿了就急了，就得去寻食，它就得去逮老鼠啊。倘若臣要是哪天晚上给它吃饱了，吃饱了它就得睡觉了，就不肯出力了呀。现在把这只猫比作我们的兵，把那个老鼠啊，比作敌人。我们的队伍出去打仗啊，千万不能给他们吃饱了，顶多给他们吃个半饱。等他们走累了，他们的肚子就得饿了，他们就会拼命的闯进敌营去抢东西吃。抢东西是小啊，那敌人就被我们搅乱了，不攻自破呀。好啊，不错不错，想必敌人都是死的，
由着你到他们的营地里去抢东西吃，人家那些刀枪火炮都到哪儿去了？依我看呐，干脆一个兵都不养，等到有事的时候呢，给阎王爷打个条子，让他把恶鬼都放出来帮咱们打仗，岂不更省事儿？真是妙计。哎，谢皇上夸奖，不过臣为了这个计谋啊，还真是费尽心机了。好了，你的第一条妙计朕已经知道了，说第二条吧。哎，这第二条说的是炮台。只怕是把自己人打个落花流水吧。皇上劳累了一晌午了，龙体疲乏，请回去歇息吧。这种胡言乱语之人轰出去算了。哎，皇上，皇上，臣绝不是胡言乱语啊，臣说的都是肺腑之言呐。刘爱卿以为呢？皇上，天道台恐怕就要走马上任了，皇上何不听听他怎么带兵打仗？还听？好，一块讲出来。啊，这。皇上，臣这第三条就是整顿军纪。上阵打仗，怕的就是军士临阵退缩，私自逃跑，或者私自在外头闯祸闹事。不过，照臣这个法子就不怕了。哎，可行不可行？还请皇上示下。快讲快讲，别说这些废话了。凡是我们的兵啊，都让他们剃去一条眉毛。臣想这眉毛是身上无用之物啊，剃了也不会疼的。每个人只剩一条眉毛，不管他们走到哪儿都容易辨认。倘若是他们在外面闹了乱子或是逃走，一旦抓到就地正法，是断然不会冤枉的。哈哈，原来汉朝有个赤眉贼，如今本朝倒有无眉兵了，真乃奇闻呐！都一起说出来吧。哎，这，这第四条妙，办法是，每逢我们大清官兵出外打仗的时候啊，我们都让他们一起画一个大花脸。啊，花脸？啊，是，大清官兵的脸上画的是花花绿绿的，这强盗看了都害怕呀。他们远远的瞧着，哎，这不是天兵天将吗？嘿嘿，你捐这个道台花了多少银子？哎，回皇上，统共20000两。二福子，在。把钱退给他。这，把大清官兵变成个戏班子，他舍得，朕可舍不得。皇上，皇上饶命啊！皇上饶命啊！皇上饶命啊！陈老爷，何道铁子书求见。陈大人，皇上让你交的修河筑堤的河务账目，可都清理好了？啊？哎，抬上来。瞧着点。嘿，大人。铁子叔，这些就是账目？大人是不是跟小的开玩笑？这是小的孝敬大人的一点心意。陈大人，您得救我呀！谁还有心跟你开这个玩笑？我，现在刘统勋把告你的状子递到皇上那儿去了，你说怎么办？请陈大人帮忙周旋。卑职感恩不尽，您就是卑职的再生父母。我问你，三道河堤是怎么修的？啊？去年刚刚修好，雨水一来，连两天都顶不住。感情是纸糊的呀，是不是？不是不是，那不是卑职办的，那是卑职小舅子办的。卑职已经撤了他的官了。我早就跟你们讲过，一代做官，三代为奴，为什么？就是因为当官的都贪得太多，损了阴德，生儿子是贼，生女儿是婊子。
差不多就行了吧。现在皇上巡视山东的水利，你还敢搞得如此离谱？我告诉你，现在连我都护不住你了。大人，您是山东的最高长官呐，您得这卑职他得我得是我。现在皇上已经把刘统勋召到他身边去了，这个老家伙厉害得很呐，现在你我都是他板上的肉，他拿着刀正瞄着呢。你去跟皇上说吧。大人，卑职修堤的时候，大人您是到堤上去看过的，这里襟若干，步子上可是记得很清楚啊。怎么，你还敢要挟我？卑职不敢，卑职只是想山东的地方官应该同气连枝，小的怕连累了大人，所以那账本小的是死也不能交啊。我也没说不帮你啊，只是事情有些麻烦，需要细细的商量商量。是是是是是，俗话说朝里有人好做官，大人跟福大人相交甚好，要扳倒刘统勋那是不成问题的。再说小的也有礼金孝敬福大人呢。皇上，福大人求见。朕没有传召他呀，让他进来吧。这，请福大人。奴才福康叩见皇上。平身吧。谢皇上。朕没有传召你，你有何事要回吗？奴才有一事相求，请皇上开恩。又是来参刘统勋的吧？撤捐是朕的主意，你也听到了。那些捐的官嘴里说的是人话吗？皇上，臣愿恳求皇上把刘统勋留下，臣愿让位以待，并无丝毫怨恨之心。皇上误会臣了。哦，有点意思，说来听听。先帝在世的时候，常与家父聊起刘统勋。嗯，此人确是惊天伟地之才，清廉刚正，是柱石之臣。嗯，尽管有人参了刘统勋，但刘统勋不变其本色，可见我朝风气该整顿一番了。皇上，此人若是闲置不用，岂不可惜呀？哎，朕并不是不想用他。自来山东之后，参刘统勋的本事连篇累牍，朕都没有理会啊，这你是知道的。这次见了刘统勋，朕的确是想再启用他的，可他就是坚持不救，朕又岂能勉强？臣倒是有一个主意，能把刘统勋留下。哦，你的法子必定是好的，说来听听。此次山东撤捐虽然是皇上的主意，但是与刘统勋有莫大的干系。他既然不让捐官，那山东的赈银又从何而出呢？国库银两有多少，皇上您是知道的。他既然不让捐钱，那想必是一定能从别的地方弄回钱了。皇上应该委任他为钦差大臣，专门负责此事。他不能指地状子，不办实事吧？这刘统勋他能筹到那么大一笔款子吗？如果他筹不到这笔款子，以后的事儿，那还不是皇上您说了算吗？把他人留下，臣愿自降一级，让位于他，与他共同服侍皇上。满朝的文武大臣，只有你设身处地为朕想啊！传朕旨意，封刘统勋赈灾大臣，即日起赴章丘公干，不得推辞。钦此。臣领旨。公公，皇上只让我陪他说话，陪他巡视，怎么又让我当上赈灾筹款大臣了呢？皇上说了，您是前朝重臣，不能光递状子，
得负责到底。这件事情完了以后，您才能返乡。我，皇上说了，您不能推辞。刘大人，您还想抗旨不遵不成吗？不敢。哼，皇上说半个月以后听您的信儿。您既贵为钦差大臣，有何需要，禀明内务府即可。老爷，老爷，嗯，哎，您愁什么呀？差多少钱，咱爷俩凑合凑合不就完了吗？怎么凑啊？50万两银子，咱爷俩怎么凑？哎，那也用不着愁啊。您现在是赈灾筹款的钦差大臣，到哪儿还要不来钱呢？哼，那些当官的，谁愿意自个儿往外掏啊？光给我个大帽子，又不给我实权，我跟人家要。人家谁愿意给？哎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？哎呦，哎，老爷，扶我一把。哎，哎呦，哎，哎呦，老爷，哎，老爷，那你，老爷，你。